以旋转检视工具旋转影像。旋转检视工具可以以不破坏影像的方式来旋转影像，让绘图可以更加的顺手。要使用这项功能的时候，必须先启动 OpenGL 绘图。我们可以点选工具面板中的手型工具以后，从清单里切换为旋转检视工具。接着将滑鼠移到影像上，按下滑鼠左键，并且移动。这时候的影像画面就会随着滑鼠的移动而旋转。影像中也会出现指南针，红色的针头指的方向就是原来影像的正上方。你也可以透过选项列中的旋转角度的栏位，输入数值，就可以指定旋转的角度。如果想要回到原始的角度，那么可以按下重设检视钮，就可以将其恢复。在右侧，如果勾选旋转所有视窗的合取方块，那么就可以同时的旋转所有开启文件视窗中的影像。